你好，我是谢志谋，我在师范大学担任老师。哦，我现在已经退休了。我目前在中学当美术老师，现在在台湾读书的学生。那我的职业是工程师，我是教户外探险。我是蒋永涵，然后我是延平中学的学生。我叫郑义成，我也是延平中学的学生。现在大家都在用社群软体，然后它基本上已经是蛮不可或缺的一个部分了。我自己也是常常在用 FB 发表一些我的自己的想法，会去看，但是我不会太在意。年轻一点的时候会，现在不会。比如说登山、攀岩、溯溪、独木舟、帆船，户外的工具成为一种教育培训的一种方式。之前比较年轻一点的时候，都到那个开发中的国家去。今天会看了一个影片，叫《历程史多》，爬这种世界高峰的时候，在2014年一起爬过。嗨，各位，我是叉嘴边，欢迎来到公视主题之夜秀。今天我们要来看日本拍的纪录片《泼到死》。嗨嗨，是我插嘴边，你今天泼了吗？插嘴边每次泼完后只在乎赞数，你应该也是吧。话说今天这部 NHK 拍的纪录片《泼到死》，登山家历程21岁时把自己登顶北美第一高峰过程录影上传，一夕之间他从原本的打工仔变成鼓励人心的知名冒险家。15年后，历程计划登顶圣母峰时开直播，这一次他不听所有人的劝告，坚持走一条很困难，连最专业的登山家都没把握的登顶路线，结果他失足身亡。到底是什么动机、什么心情，让他要这样的奋不顾身呢？今天的语谈人有陈文茜，资深主持人，辣台妹十足，就算动了肺腺癌手术，也要说记得老了也要冒险，因为你还会更老。瓜吉，议员，他靠爹奶头挺势大运，也靠臀部夹筷子红到国外，是台湾第一位踏入政坛的 YouTube 直播主。我们欢迎陈文茜、瓜吉。大家好。嘿，大家好。您先请，您先请。我们刚看到了一个非常让人觉得心情有点沉重的一个纪录片 ，NHK 的纪录片。那刚刚这个里面非常重要的一个角色，这部纪录片所记录的这位登山家，那如果今天用简单几句话来描述的话，文茜姐，你觉得是什么造成了他的死亡？我觉得是一个人很了不起了，本来想是一个北海道的小人物，他想要让自己变成一个非凡的人物。这原来是一个人在人生里头一种非常重要的事业。可是什么叫非凡？什么叫不平凡的人生？一个是冒险嘛。是。然后呢，可是这不平凡是由谁来定义？他把这个定义权透过部落格、透过直播交给了网络上大多数的人。哦，没错。那这本来呢，他可以共享这种冒险成为不平凡的态度，但是他有一种毅力，这个毅力就是我看了这个纪录片里头一个老生登山客师傅教他的，你要观看你的心，而不只是看的那个山。他不只是没有观看他的心，不只是没有观看那个山，他还都在看网络流量，多少人进来，多少负能量的批评，他要打败他们。那我们知道一个人其实最平凡的人是什么人？最平凡的人，哪怕他是在很棒的议员，在很棒的总统，很棒的国会议员，很棒的什么位置上，他永远不知道如何肯定他自己，他只知道用社会的眼光来界定他自己。好了，那所以这位冒险者，他看起来是在脱离他原来的平凡，走入不平凡，可是他正走入一个最功利、最名利的平凡的角度里头去肯定他自己。所以你认为他的死亡是因为他对自己界定自己、肯定自己的态度出现了一个问题？那是的，而且我觉得在网络的时代里头，跟一般的时代里头都有这个诱惑。你对于成功跟不平凡的定义是社会的眼光，还是你自己的梦想？那在网络的时代里头，让你更无所逃脱。因为如果你是很在乎社会的眼光，以及你从社会的价值去定义你的所谓的不平凡的时候，其实是你完全变成那个社会的囚犯嘛。那我们看到他的故事里头，他故意走一个大家比较熟悉的路，走不同的路，尤其中间他的登山记录是造假的，曾经有一次。那这些所有的造假都是为了什么？就是证明我是不平凡的。然后为什么需要搞到造假？他已经不是为他自己的梦
而去寻梦。那请注意，他原来人生第一个愿望是要做编剧，所以后来我最惊讶看这个纪录片的时候，是他有一次登山，然后冻僵了他的九根手指头，所以他后来只剩一根大拇指。然后那个冻僵黑色的时刻，拍他的脸，他没有悲伤的，他成了一个成功的编剧，他自己是那个剧里头的主角，然后他用他的命去演出这出戏。所以当那个戏里头有一个高潮，叫做这个人的九根手指头都冻僵还要被截肢的时候，他脸上是没有悲伤的，是没有哭泣的，而且他还在看网络上的留言，然后他展示出来给大家看，因此得到了更大的掌声。这完全是一个八点档连续剧的编剧模式，它代表一个高潮嘛，对不对？好，然后最后呢，他死的时候没有摄影机，那是他唯一跟他的摄影机跟他的直播脱离的时刻。为什么？如果他要的是一个编剧，假设他是一个成功的编剧，还有一个编剧有一个最美的悲剧般的死亡，他应该在他坠落那一刻让他摄影机看到他在银河当中，在圣母峰很靠近这个世界天堂最远离尘嚣的一个地方，他的生命这样子坠落下来，但是他摄影机是不见的。那如果他的摄影机他是背在身上，其实应该可以找得到，他可能是轻生，因为他发现他没办法了，他也说他要走回来，这是他不要的结局，这个是编剧不要的结局，因为这是一个 loser， 或者他没办法了，他知道他不行了，他已经输掉了这场他想要冒险的共享冒险的英雄的 hero 的这个戏。 He's not the actor of Hollywood， 他已经不是那个好莱坞里头那个 Rambo 最了不起的主角，是一个英雄的时刻，他不能让大家看到他是 loser 这一面，他把摄影机扔了，然后就剩下自己生命的坠落的死亡。只有那一刻的他是平静的，终于脱离了这个社会，终于脱离了所有的网络，负能量也好，正能量也好。我看到他的墓碑上面写一个梦，这个梦是什么？那我觉得我看这个故事的时候，我觉得我有非常深沉的悲哀，因为我看过太多这个社会想要成功，而且到了一个程度其实他有机会成功，而那个成功是可以靠他自己一步一步好好去努力的人，但是他不想等，于是他走了一些偏锋，走了一些偏路。所以他是用登山以及挑战圣母峰这件事情去陈述一个想要脱离小人物的一整个故事。可是他何尝不是我们很多人在这样的一个世界需要社会肯定，需要得到名，需要得到利益，需要得到掌声的所有的缩影。只是他死亡的地点比很多我们很多人在那个名利下面摔下的时候死亡的地点，然后他最后他懂得丢掉摄影机。你知道你从政嘛，你们多少政坛里头的人下台的摄影很难看，然后呢还不懂得丢掉摄影机，还希望摄影机赶快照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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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所以从他的人生来讲，你对他的死亡很悲哀，可是如果人免不了一死，我觉得只有他死亡，他坠落那一刻他是宁静，他是平静。我觉得因为今天现场正好有两位，一个正好是都是生活在这个日本的社会里面，所以我们想要请现场的公民呢来分享一下，觉得这个日本的文化有没有可能对他的死亡造成了一些影响。那我想这边先请教一下这个小林千乃小姐，她呢其实刚好也是在这个，她是之前都在日本长大的一个日本人。Hi。 那是否日本社会有什么独特的一些特质，所以会造成这个今天我们这位主人翁他可能面对的死亡像这样的悲剧？可能日本人比较在乎别人的眼光，所以就可能他就爬原来是不用爬那么危险的路，但是一直在批判，然后不能被别人肯定自己的存在，然后后来就他有得到一个自己的梦想。你觉得日本社会比较喜欢批判别人，跟台湾社会不一样吗？就他的意思说比较在乎别人的眼光，比较在乎别人的眼光，不是批判。然后网络上也是很容易，就有人一开始有人说比较负面的留言，那就后面的人也会比较那前面的人说比较不好的评价、okay。 然后就那我也觉得这个人不好，那这个人下一个人也觉得我也觉得这个人不好。你觉得这个风向被带动了？对， 对，有人开始先说了负面的留言，于是后面的人就全部跟着一起讲同样的话。我觉得他没有意识到他那么在乎别人的眼光，那就后来自己的梦想变成证明自己的一个他的任务嘛。
所以才会他自己选那么危险的路。那我们想问问看仲平，仲平你在日本也工作很长一段时间，那你觉得从台湾人的角度来看，是否就像是小林千乃小姐说的一样，你觉得在日本大家都比较在乎别人批判的声音？对，他们日本人会比较说会 care 别人对他的一种看法，他会很在意别人说，对别人对我是什么样的一个看法。这位那个登山家，他最后会选择这样的一个道路，他是觉得说我就是要完成我这个的梦想。对，因为我以前是念人类学啦，人类学里面有一个很有名的人类学家叫 Ruth Benedict， 他曾经写过一本书叫《菊花与剑》，他里面说，在这个欧美的文化里面，这个欧美是所谓的罪感的文化，因为他们觉得人出生就带有原罪，可是日本是不一样，他是耻感的社会，也就是日本人呢，他们会透过他人的评价来决定自己个人的价值，所以他认为说这个是日本跟这个欧美西洋文化有个很巨大差异的一个地方。我觉得从这一点来看，的确就跟刚刚不管是这个文倩姐，或者是刚刚跟小林千乃小姐所讲的一样，其实日本人特别在意他人对自己的一个评价。菊花与剑里头几个东西，菊花是什么，剑是什么，他除了讲你讲的 collective 集体现象之外，日本人追求的极致的美感啊，是，所以当你要做一个挑战者的时候，你必须做一个极致的挑战者。没错，就是菊花跟剑这两个一个看起来有点极端对立的不同的一个象征。他什么都极端，他的美也最极端，他杀死人是最残忍，切腹自杀嘛，对不对？你懂我意思吗？所以当他们要死之前，你看像三岛由纪夫，他要死的时候，他的切腹自杀的方法是什么？一块白色的布，他坐在那里，那是最美的仪式，然后最残忍的啪，这样子，就是那个血是要喷出来的一个感觉啊。所以那个社会本身，它就蕴含了一个非常强烈的集体主义的文化，他的个人是更微小的，所以在经济上，他们完全附和在一个商社，所以后来日本经济的改变，商社会裁员一个人，对我们来说叫做理所当然的事嘛，没错，对日本来说。我这辈子从我祖父从我父亲开始，我们加入的那个霞旧上那个商社怎么会裁员我呢？所以那种集体主义跟我效忠一个组织，然后每天早上来，所以他的军国主义后来的发展是很正常的事情，这样的那他的这个国家的某些团结也很特别，那他的美也很特别，你看他们很爱干净，这样的可是我们回来谈这个故事啊，这故事就是说，除了日本社会的特殊性之外，我觉得是网络的特殊性。我们其实大多数的人都很难活在社会的框架之外。Agree？同意吗？同意。我们大多数的人都很难活在别人的眼光之外，对不对？没错。我们很难对于外界的负评没有感觉，对不对？那在任何时代都有这个现象。网络是什么？让你零距离，骂你的人零距离的在你身边，比你爸妈骂你还要快，比你的情人骂你还要快，而且涌进来的是几百几千个人，这样，如果你的网络流量是越多，然后给你掌声的人呢，你通常要给你掌声，你还要办一个群众活动，以前还是要这个样子，你还要走到哪里去才会看到掌声，他是突然站按进来，骂你的话放进来，你看他死的时候，网络是不是一片哀悼声呢？那个负面批评他们的时候，哎，好可惜，不能挑战他，不能挑战他，就是那些常常骂他的人，不是对他的死亡，就说你可以看到人性的不善良，是什么叫做网络里头的负能量者？他不是觉得说他因为作假，我基于正义我踢爆他，他这种方式对于登山客是一个错误的示范。那些负能量的人，他某个程度他也是不甘于作为普通人，然后他看到一个人跳跃了普通人的角色，去扮演不平凡角色的时候，他心里是嫉妒的，结果当他被攻击的对象死的时候，他的感觉不是好悲哀，对生命的死亡感觉一种 mourning， 我们说感觉一种哀鸣，这样哈，那我们以为那个叫做人性，可是一个如果他的身体很多负能量的人，那也是人性啊，他的人性的美好的东西会变很少很少，少到他自己都没有 feeling， 没有感觉。所以我觉得就是说，人类有史以来活在一个跟当时网络设计是完全相反的观念。布洛克这个东西，它是为了打败以前的精英嘛，对不对？好，没错，希望降低大家沟通的一个门槛，让这个资讯的流通，我们可以让一般人都可以分享自己的意见，可以有更多多元的想法。要不然以前瓜吉可能很难出头，他如果要选议员，他可能要上一个政党啊，某一个大佬欣赏他，然后他要有报纸报道他才会成名，他要有电视媒体，而这些东西都是一种门槛，一种门槛，一种阶级，一种阶级嘛，哈。所以网络的设计本来一开始是要使人更平等，
更自由、嗯、but on the contrary、嗯、完全相反、嗯、它让人完全失去了自由，让人变成这个社会的一个囚犯，让你变成追求也暗赞、嗯、或是追求说我跟这个负能量我要赶快逃避它，所以我就要附和这些负能量的人的见解，我才不会被攻击，它让所有的人都变成集体主义下的一个囚犯，所以它失去了自由。那平等呢？世界上从来没有平等这件事情、嗯、所以网络上的平等是什么？抱歉，付钱的人越多，付给 Facebook 的钱越多，付给 YouTube 的钱最多，你很清楚知道吗？付广告推广费用，然后网军家噔噔噔越上去、嗯、那有没有平等？没有嘛，对不对？哈，就没有平等可言，因为我可以付钱，我就可以推到上面去，接着就出现一个高流量的 YouTuber， 高流量 YouTuber 什么？我又创造另外一个新阶级，他只是透过这样的一个网络，又创造了一群新阶级，创造了新精英，然后这些新精英跟传统媒体出来的新精英是不一样的，他打败了传统的精英，他变成了一群新精英，他可以让很多本来不被看见的音乐家，他可以被看见、嗯、一个克罗埃西亚的一个比如说很有名的在网络上头叫做 Two Charles、嗯、哼，他来自于克罗埃西亚、嗯、你可以想象吗？那个克罗埃西亚的我懂，克罗埃西亚其实有大家都以为可能是一个哎、欸，好像是一个来自什么波罗的海还是哪里一个非常小的一个国家，但它、嗯、对，但是它其实有一些非常厉害的一些文化明星。那个埃罗克西亚，它其实有一家很有名的游戏公司，它也是因为网络的关系，它才能够突然之间一夕爆红，然后把它的产品推销到全世界。那所以我刚才要讲，就是说，其实网络它本身有它的贡献、嗯，可是对大多数人来说。其实网络本身它有一个非常可怕的一个情况，就是说我们以前说你可以去修行啊，你三天不能讲话啊，你去哪里闭关啊，那网络是所有的人的闭关，人生里头最起码跟这个社会适当的距离不见了。其实我曾经有一次发表过一个我觉得引起也是非常轩然大波的意见，是我对台派这个名词提出了非常负面的看法，因为我认为其实对我来说，我觉得现在所有自称台派的人其实对这个台派并没有一个很明确的一个操作定义、嗯、所以呢以至于说他们想要包山包海，但事实上他们又没有包真正的包住任何我觉得有意义的一个概念或者是一个理念或者是一个价值。因为以前对我来说，在我小时候，我想对你了解也是可以理解的，以前我们都会说所谓的独派，台派是一个比较晚期才出现的一个名词。我跟你不同，我是你祖母级的人，不好意思、啊。但是我们有经历过相似的时代嘛？但是你可能比我更早出发一点点。开玩笑，我是戒严时期的人呢、欸。我懂，我懂，我正好是在戒严时期的尾端出生的。我是1975年出生，啊、然后所以其实那年我进了台大。你看 C， 我理解，我理解，我理解。OK， 我是开玩笑的，我只是要跟你讲，就说哈，要面对那个所有的主流意见呢、哦。你要跟他 say no， 我知道，很不容易。我知道，因为我曾经用一个比较戏谑的方式形容过这件事情。我曾经说，其实我觉得现在出现网络之后，我觉得我的感官就有点像是男生割了包皮的感觉，就是你以前会觉得有个东西保护住你，所以很多事情都好像感觉不是那么的敏锐，不是那么的直接。可是因为我现在包皮割掉了，所以稍微牛仔裤摩擦一下，我就觉得怎么那么强烈。好像我整个人都不好了。割包皮有那么严重？刚割包皮的时候，泌尿科医生。泌尿科医生可以说明一下，你觉得割包皮会对这个男性的感官产生很大的影响吗 ？What？ 我们可以从一个人的死亡看到包皮。我做过一个调查，我觉得哈，割完包皮可能是解除了束缚啊，就是说可以让你觉得受到没有受到保护，但是它可能也让你就是解开束缚，还你原形的感觉啊。所以看你怎么看待这些事情。没有，因为我本来也是个开玩笑，当时我就说，你知道吗？就是我觉得割完包皮的感觉就像是风稍微吹一下，你知道，我就立刻觉得想要感冒了。哦，当然这是个开玩笑的说法，但是我觉得这正是我对网络的感觉了。网络使得我对很多事情的感官变得很强烈。举个例来说好了，像唐凤他不是常说一件事情吗？就是他有个很有名的事情，就是几乎只要网络上有任何人说了唐凤的名字，然后呢，他就立刻在下面留言回复他的问题。因为唐凤每天他会做一件事，就到处去寻，这有个专有名词叫海寻。海巡就各种有人提到他名字的地方，然后讲到他什么事情，他就立刻回应他。而其实我觉得我也是一样的，我每天也都会做这件事情。这不是很痛苦吗？然后其中有50%以上可能都是骂我的文章。那你为什么要回应呢？我不一定会回应，但是我会看啊。所以我想问大家，有多少人可以做得到？或者是这个我来分享一下好了，因为其实我后来有在做 YouTube 嘛，那就是每次影片出来之后，其实我都会看一下，哎，到底点阅率是怎么样，然后还有就是下面的留言。可是看到后来几次之后，我就决定再也不看了，因为其实真的是，当然有人会有赞美的，那有些会有一些比较恐怖的留言，那再还有一些就是会批评，然后就觉得说，真的是躲在荧光幕后面，
匿名批评的人真的是就是讲批评话非常的容易，但是你要叫他做他不见得做得出来，那就是因为匿名的关系，所以他会有时候讲出来的话会非常的难听。那你他讲了他可能也没有放在心上，他骂你什么？他可能就会说啊，你怎么做得这么烂啊，然后你这样子你也敢出来啊，等等等等的，看了之后难免就会有点，而且他的批评有时候不是那么的具体。他没有骂你难看吗？嗯，也是有说什么肚子太胖啊，让你也敢脱之类的。那如果因为他做健身嘛，没错，他是泌尿科医生，他常常展现他是怎么做健身。我刚才问难看，不是我觉得他难看，因为我知道他做什么影片嘛。你知道这个东西，其实你从很里头很容易看出来那个性别差异。嗯，他骂女人一定是骂老难看什么东西，什么字眼全部都骂，就是说这种骂法其实显示出来我们这个社会其实是非常严重的沙文主义者。嗯。然后骂男的，他可能就因为他是做健身嘛，哈，他就是他是泌尿科医生，所以很多人会说你医术不好，可能会骂挑战你专业，那乱骂，对不对？好，那第二个就是骂他，其实你的身材也没有多好，瘦什么瘦，这样是不是这样？是。那所以我的影片有两种，一种就是专业知识的部分，那专业知识的部分当然一次会有批评，就是说哎呀你什么都没有讲啊，讲得这么短或什么之类等等的，没有讲得很深入的，这其实这些批评其实看多都会有点难过，还是很难过哈。对。大家刚刚提到，就是说可能有外貌羞辱的部分。你说，如果今天我们一般来讲讲女生的话，大家喜欢外貌羞辱。可是因为刚好虽然她不是女性的角色，但是因为她可能也是拍了一些跟外貌有关的影片，所以你认为她一样也会受到像这样的一个挑战，你知道吗？因为我自己也有个观点，就是说，如果你今天要骂一个女生，让她觉得内心很痛苦的话，你可以骂她丑，你可以骂她贱，她都会很难过。可是如果你骂同样的事情在男生身上，男生都会觉得还好，我没差。但是如果你指责她说，哎，你开车技术是不是不太好？就是暗示说他在能力上有不足的地方，男生通常都会暴怒，会觉得说：天哪，你居然觉得我开车技术不够好，你居然觉得我迷路，你居然觉得我看不懂 Google Map。这个东西就是男生会在意的地方，这个是有一点点性别上的一个差异。我认为这也是社会制约的一个结果。对，不，我们回过头来谈你的今天的主题，把你拉回来啊，就是说，谢谢你。这位小人物呢，他本身最在乎的就是人们觉得他是一个 loser。因为小人物，所以想要不平凡的原因。很大的原因就是我不愿意把我自己只放在这个阶级，那我变成 nobody， 所以他需要大家看到他，没错。那这个跟我们在社会里头，包括做社会运动的人都一样，他都有一个陷阱。社会运动本来他应该是出来是一个重要的理想，对不对？对。可是有一本很有名的书，1968年的学生运动，叫做 The Whole World Is Watching，全世界都在看着你。这本书就是在说为什么1968会失败。所以他解释啊，他所有的全程过程里头，他在把自己从平凡变成不平凡的过程里头，他是让所有的眼光都对着他。The whole world is watching， 他太 care 这件事情，那他很担心这一次他登山的过程当中没有人看他。所以在这个过程里头，编剧的特质以及这里头需要哪些特别的让人们可以博眼球的东西，因此对他来讲无比的重要，所以他最后会选择一条困难的路。那其实以他的登山经验，他即使走一般登山可能会成功，也未必成功。我根据刚刚，我们可以请教一下现场的专家好了。这个我们这边呢，其实正好有一位也曾经也跟登过这个山，这个钟汉嘛，对不对？而且你其实也刚好跟今天的主人翁其实有一起登山的经验，是吧？对，对，你要不要讲一下，如果他今天选择另外一条安全、比较多人走那条路线的话，你觉得成功几率高吗？如果他选择大众路线爬圣母峰的话，成功几率应该蛮高的。他最后会死掉，对我来说他是个意外。因为他只是不舒服要下撤，他可能不小心脚绊到坠落。那就死掉。对我来说，刚刚其实也有人判断他会不会是刻意寻死。对，可是我们通常基本上啊，因为我们在做这种高海拔的，尤其是他有很多的攀登，像2014年我们一起爬，对，所以里面有很多画面，或者是他爬的这些山，其实我都有去过，对，那其实蛮有趣的。那我们在这么极限的地方，有时候在思考上，其实不是一般我们可以这样子谈。对，那所以我觉得他的死亡其实意外。那我们再来谈，他如果在利用媒体，然后让他造成这样子的压力，那我觉得是另外一个讨论的东西了。在你眼中，你认识的历程，你觉得是一个什么样的人？我觉得他是一个友善的人。像我们在2014年这座山，对，那这座是第12高峰，对，那布罗德，那我们当时在8000公尺的时候，我的队友不舒服，走不太动了，那走不太动的意思就是走不下来。那能在8000公尺救人这件事情是非常不容易的事。
对，那我刚好有幸运，我算是救过两个人。那我们在带下的途中，他刚好在旁边。嗯，对，那他算很友善的陪我们一起走了一段。嗯，可是，在上面因为没办法久留，嗯，所以他后来判断自己可能必须赶快下来了，嗯，所以他就先下来。哦，那我继续带着我队友下撤这样子。我想请问你一个问题啊，像你们去爬这些圣母峰啦，这么困难的山峰，那不断的做这种极限运动，你也知道说第一个登上的人还有其他的人最后都会死在山里头，那个几率都非常高哈。你们每一次的挑战跟自己终于登上那个峰，你的感受是什么？然后登不上必须要下来，你的感受是什么 ？OK， 其实很多人都很怕失败的经验，嗯，对，或者是失败的感受，对。可是对我来说，我的成长可能对于认识山。对，我们比较属于是，其实走下来比较容易，嗯，就是你选择撤退比较容易，嗯，对，因为就下来就好了。对很多人来说，承认我走不上去是很困难，你刚好是例外，是吧？对很多人来说是很困难，不只是在这个高海拔，你在台湾，你看到很多人在爬山，其实很多人说哇，这细狼得未来这盖，嗯，对，那其实是很荒谬的，因为山都在那边啊。嗯，对啊，那你一辈子只想要来这一次，那也很怪啊。对，你到底为什么要做这件事情？在那个影片里头有一个段落，他不是为了爬山，他是为了摄影，因为他发现没有电池，他下来把很友善的人突然对跟着他的摄影团队骂了一顿，嗯，然后摄影团队就说他一直都很友善，他当时状况不对劲，意思就是说他让别人看到他可以，比他自己看到他可以这件事情重要。嗯，这件事情我觉得刚好，我们也是不是也可以请教一下，不管是这个钟汉或者是小某老师，因为小某老师好像其实你对这件事情，就关于说登山这件事情，不只是要看山，而是要关照自己的内心，是不是有一些比较特殊的、深入的看法？因为我在大学教冒险教育这件事情，嗯，我觉得有趣的是，我们一直鼓励人冒险，突破自己的舒适区，嗯，然后走出他困境，他自己的不愿意，或者是一直在那个习惯区，是我们一直希望这样做。可是后来发现很多的问题是，当他把登顶或成功视为他的唯一，我觉得这件事情是视为他的价值所在，而不是冒险这个字了，变成成功跟登顶成为价值所在的时候，人开始在这个成功跟登顶当中迷惑了。所以这个迷惑就失去自我真正的冒险，所以我慢慢觉得那个冒险不是外面的那一座山而已，其实生命那一座山其实是困难的。我看很多人在山上，其实他活得很快乐，可是他回到真实生活，他活得不快乐，所以他就躲在山上。所以山是他不是他的冒险区，可是日常生活是他每天的冒险。所以说，我认为的冒险不见得是外面那一座山，内心的那一座山。你看，一个妈妈非常平凡的、非常辛苦的把一个孩子从小养到大，你不觉得那一座山的冒险不比圣母峰高吗？我觉得更高。所以在心智上的冒险远远超过身体的冒险，那不也可以看到它背后冒险价值的成功，而不是登顶那刹那的欢呼吗？所以我觉得这样的生命更值得喝彩，跟自己的尊荣，他们的存在。你在哪里教课？我在师范大学教书。我们去当你学生的，突然觉得都是当你学生。我们太迷惑所谓成功跟冒险的结果，而不看那个冒险历程背后每一步，你看到自己不可能而愿意继续往前走，那个才是真正的冒险，对吗？我不可能，但是我愿意往前走。如果我不害怕，我往前走，那不需要勇敢，那不需要冒险，因为我害怕，我愿意往前走，却没看到在冒险历程当中看我们这些登山家怎么辛苦的走，我觉得那个过程怎么努力的筹款，为了要让自己去尝试，我觉得那个比登不登顶，我觉得我在传递冒险教育，在我的大学教育课程，跟我的学生，跟我教过的学生讲说，这件事情是不可躲藏的，因为你那一个冒险不在那里，是在这里。呱吉，我想给他掌声，可以吗？对，我觉得可以，可以，可以。我觉得讲的真的非常好。我们现场有两位其实年纪最小的高中生，像这个奕晨，我只是一个高中生，但我有去，之前我有去参加合欢山的爬山，就是虽然对那些爬山的老手来说，合欢山应该是入门者最菜鸟才会去的，但是尽管我走的是最简单的步道，但是这是我的冒险。我在爬过那些地方，看到了。就是在挺过那些困难之后，我突破了我对我来说的未知。在这种我们的教育体系下面，我也不会，他们也不鼓励我们去冒险。但是在合欢山上，我看到的是
我自己对未知的突破。我可以讲一下我对那个登山客的想法吗？可以啊，可以啊。就是他爬了七次，圣母峰，但是他都失败。但是我们会看得到的是，他不是让用最简单的方法来走到上面，而是一次比一次来的挑战更困难的路线。所以我觉得可以从他手被截肢那个地方当做一个转折点，一个 turning point。Yes， 对，就像是刚刚老师所说的，对，他就是他从一个最平凡的打工族接触到了这个，接触到了 YouTube， 让他可以把他自己的经验，让他自己成为一个红人，他尝到了甜头。YouTube 的支持者对他是一种动力，但是在最后，他的目标已经不在他的新的目，他的目标已经不在山了，而是在他的关注，那些支持者成为了他的梦的所在。他隔壁的另外一位同学，我自己算是一个很不喜欢去冒险的人，就是我喜欢把每一件事情都安排，我不喜欢有那种未知的感觉，因为那样会让我觉得就是事情没有在我掌控内，我会觉得很焦虑这样。但是就是升上高中之后，我会觉得说，那如果我都没有去尝试的话，是不是我的生活就只有这样子而已了？以前是热音社，就是我有当主唱这样子。然后有一次在我们学校的吉他社表演，我就有去帮忙当主唱。然后这是因为我算是我第一次在大家面前表演，我就是还是觉得很可怕，就是因为之前从来没有在大家面前唱过，然后就觉得很担心，然后就觉得很怕，就是哦，大家会不会觉得我很怎么样怎么样，或者是都没有人就是给予一些掌声或者是什么之类的。但后来觉得说，就是最重要的是我有没有那个勇气去突破我自己，去踏出这个第一步，我从中有得到那些收获这样。哎，可爱的呱唧，你有冒险过吗？你看起来这么可爱，你有冒险过吗？啊，对我来说，譬如说，其实最近有一个媒体有报道过一个事情是，我的父亲曾经在我35岁那一年，其实欠了9000万。但是因为我父亲跟我妈妈早就离婚了，其实我没有必要一定要扛这个责任。可是当时正好我人生处于在一个职场上一个非常谷底的一个经验，所以我个人那时候当下听到我爸爸欠了9000万的时候，我就毅然决然的把这个债务扛下来。一部分当然是因为亲情，可是我内心知道我有个更大的因素是，我在那个时间点，我想证明自己是一个英雄，我可以解决这个大家都觉得很困难的问题。所以当下我本来从一个突然之间在职场上过得很不如意的自己，整个人振作起来。哎呦！然后结果后来其实我大概在3年左右之内，我把9000万债务给解决掉。真的吗？但是这个过程的确是一个蛮有趣的一个冒险，让我突然之间体会到在这个社会上一些经济上操作的上一些原理，我觉得是蛮有趣的一个历程。可是在当下做这件事情的时候，是很需要冒险。爱你的父亲又觉得你为什么丢这个债务给我，对不对？但还好啦，因为我觉得我现在我对我父亲，我小时候跟我父亲的感情非常的不好，我个人甚至于有一段时间非常讨厌他。这是很大的冒险哦，因为亲情是最容易伤害你的，对不对？对，没错。但是我反而因为做这件事情的关系，我觉得我现在跟我的父亲的关系反而变好了，我可以理解他到底在想什么，甚至于我开始感受到其实我跟我父亲个性非常的相似，那个基因是一个非常难以抗拒的一种特质，我个人觉得啦。我个人觉得虽然可能不是每一个人都会认同这件事情，我觉得一个人只要不冒险他已经老了。所以你最近还有从事任何比较特殊的冒险吗？那我可以举个例子问，譬如说如果今天突然之间跟你说今天开始素颜上街，你有办法做得到这件事情吗？我本来就平常不太化妆。哦，真的啊？对，我只差个口红画个眉毛就出去了。哇，你这个就是 wrong question 本人天生丽质，谢谢。你知道为什么我会问这个问题？我叫你擦口红贴假睫毛上街，你才需要冒险。可以，我做过这件事情。OK， 我跟您说，女的60几岁，你敢谈恋爱吗？你妈妈60几岁，其实我妈妈跟我父母跟我爸爸离婚之后，其实她也是差不多这个60几岁的年纪，她敢谈恋爱吗？真的很棒吗？对，可是我个人觉得，我站在小孩的立场，我非常的赞成。那我也希望她有很好的结果了。对啊，那这是不是一个冒险呢？其实是因为我妈妈的观念有点传统，有时候其实我也曾经因为我父母刚离婚的时候，我爸妈有一天忍不住，她在这个房间里面就哭了出来。她跟我说了一句话，其实我有点震惊，因为我觉得我妈妈也受过良好的教育，那从小跟她长大，我觉得我妈妈是个很开明的人。可她突然之间说了一句话，说你知道吗？我死了以后，其实没有任何一个宗祠寺庙会祭祀我的牌位。她是女鬼啊，会变女鬼。她突然，我在想说，我妈妈居然会讲像这样子的话，我不敢相信。但是问题是，其实我发现这件事情对她来讲，其实影响是很大的。所以我就讲说，人生在什么事情上都要冒险，因为你快死了 ，you have nothing
To lose. OK， 你最后会 lose your life，所以你以为这件事情是个挫折，它不是挫折，它就是一个经验。那你不是从零出发，是从一个经验出发，同意吗？懂，同意。对。但是我今天是作为一个名人，对抗疾病这件事情，它本身是一个冒险，是一个挑战。但是你在挑战这件事情的过程当中，你有尝试让它变成一个表演吗？就像是今天的历程一样，譬如说写一本书，然后呢拍影片记录，或者是甚至于发一篇社群的文章，让大家知道说，其实我正在对抗这个疾病，我做了一个非常伟大的一个冒险。我跟他做的事情有一点类似，可是不太相同。我没有在 Facebook 去分享我的恐惧。我只有分享我在这个世上我怎么突破它。然后我会去分享啊，我得了比如说我去分享我开刀第一天，我就在那边像丘吉尔抽雪茄一样，其实是在抽那个呼吸扩张器的。我没有跟大家分享说我痛苦到完全几乎不能，不只是不能睡觉，就几乎完全快要崩溃，然后去求医生给我打 Michael Jackson 死掉的牛奶针的过程，那个你不需要分享，因为我不是为了要做手。我会分享一个经验，就是得癌症它不是太严重的事。然后第二个，在台湾我们有很多重症科的医生，他们非常了不起。然后呢，我会去分享这些医生是怎么样，他来到我开刀完以后，他再来看我的时候可能晚上都8点多了。那我就看，我就知道说他一定没有吃中饭，一定是一大早7点多我就在开刀房帮我一直开刀到现在，然后才走出来。我就说你要不要拿我的那个冰箱里头的 yogurt 去吃啊。他说文仙姐，那我就不客气了。我看他喝的那个样子就知道他非常的饥饿。我会去分享这样的重症科医生，他们是如何在台湾的健保给付非常非常少的钱里头，用他的生命青春交换，让我们这些人可以不要死掉健康。我会分享这种事情。我会把那个呼吸扩张器吸吸吸，然后唱唱声乐，把它当成一个让大家知道说你怎么练你的肺活量。练你的肺活量除了靠呼吸扩张器之外，最好的方法就是唱声乐啊。因为它就是用丹田这样呼，就这样唱出来啊，对不对？对不对？呼，这样子就声音就出来了。那你就可以练声乐，所以躺在病床上你也可以很优雅。但是我真的完全痛到止痛药过敏，送医院去急救，差点死掉。因为那个止痛药的过敏叫做药物过敏，他很清楚，那种药物过敏就跟邓丽君一样，你没有在20分钟急救就走掉了嘛，对不对？好，那我不会去分享这种事。你分享的是正面的。我想让大家减少恐惧，然后让大家知道说有些其他人的伟大不是我。OK， 然后呢，让大家知道说，既然住院了，就把自己搞漂亮一点；然后既然住院了，就让自己美美的在这里。然后呢，既然如此，还要冒险。OK， 那文倩姐，你既然在这段过去这么长的一段时间里面，不管是从政也好，著书做节目，其实你经历多非常多各式各样的一些事情啊。那你有没有遇过一些状况，就是这个社会上突然之间有很多的人因为你所作所为，所以对你产生了大量的攻击，批评你，骂你，甚至在网络上霸凌你？太多了，已经忘不记了，竹繁不及备载。那你遇到这种事情的时候，你会怎么面对？我从来以前没有，因为我跟网络本来没什么关系。我第一次面对的时候，我记得应该是太阳花事件。那其实我对太阳花事件没有意见，是他占领行政院那一次，因为我认为我们这个社会有一群更苦的一般的老百姓，他们是卖豆浆的小店里头的人。你把行政中枢弄垮了以后，这个国家会大乱，然后他们的生活跟他们的处境是有问题。所以我觉得这超过你为了抗争太阳花这个事情，其实占领立法院我没有反对，可是我觉得攻击行政院，我觉得这个手段本身它造成的影响跟可能对其他比学生还要更穷困的小老百姓，我是有意见的。我其实可以不要表达，因为我没有在从政啊。但我认为我作为一个社会很多人尊重的意见领袖，我在这个时刻维持沉默是一件可耻的事，所以我就表达了。那我是本来不太会搞网络的人，而且我本来也不太管 Facebook 是世界周报的人在经营，不是我。那天呢，我就莫名其妙去上去写一个东西，那当然就霸凌来了。然后我就发生一件事情，就很棒的，我教所有的人如何面对霸凌。我小时候是面对国民党政报部队，我是直接要当总指挥，面对那个政报部队要打我们的人，这样 OK。所以在这个情况里头，他们网络攻击对我来讲，那简直是一个棉花性的攻击。然后我就发现一个诀窍，因为按赞的人有2-3万人，骂我的留言霸凌是2-3千个人。那第一个按赞很快。第二个留言要写字啊，那所以呢，就是留言的可能2-3千则都来霸凌你、骂你啊，什么老妖怪啊、巫婆啊、什么烂女人啊、臭女人啊、妓女啊，什么通通都有。
然后可是按赞的有两三万，诶，我就突然不知道为什么就一秒钟闪出来。我发现第一次发现 Facebook 的主文是可以 copy 的，嗯哼，我就把主文 copy 贴好发出去，就是重发一篇完全一模一样的意见，隔一个小时，然后把前面一篇全删掉。你知道这个结果是什么？因为按赞的人就很快嘛，那骂我的人就觉得不要脸的烂女人，你怎么可以删除我们的意见？你凭什么删文？我为什么不能删文？谁规定我不能删文？我当然可以删文啦、那所以我每隔一个小时，我真的不看，隔一个小时把手机拿来删除重贴，然后就重新按赞，然后再重新留言骂你，然后大概三四轮以后，他们就被击退了。你知道这个很像打仗，你知道吗？就是我突然之间，所以人被攻击的时候有好处，你会变聪明，就 know how the game, how to play the game。然后就 I don't care 你的批评，我照贴一次给你，我绝不退让。我照贴一次给你，我绝不退让。我照贴一次给你，我绝不退让。然后呢，你就按赞，或者你就来留言。Okay. 那这时候留言的人就越来越少了。可是文倩姐，我必须老实说，因为你刚刚说的这件事情，因为我没看那篇文章了，所以我没办法直接对文章的内容去做讨论。但是我必须要说，我的意见可能不见得跟你完全相同。但是实际上，我这边也必须跟文倩姐坦白一件事情，我在网络上其实有骂过你，然后。当然你可能不一定会看到，因为我其实跟你虽然因为你毕竟辈分比我长上不少，所以不是说年龄了哦，但是的确辈分是比我还要大的。那我跟你很多的交集，但是你其实完全不知道。举个例子来讲，像我人生当中的第一份工作是在梦想家媒体，然后对，那个时候你是董事长，然后但不过我印象中那个时候你的身体状况不太好，所以你常常看到你的时候都是推着轮椅进来的。我是推断了。我曾经像譬如我记得很久以前，我曾经有看过你有写过一篇文章，你是在讲关于放生动物的。这篇文章我记得那时候我看的时候我就蛮不开心的，然后于是我在网络上有针对这件事情做出了个人的批评。你看的是我的文章还是联合报的报道？我认为你是看联合报的报道，这就是你们的问题。因为那篇文章谈的是我人生历经一个逆境，然后呢有人就去放生鱼，结果呢联合报就搞错了，他以为当时带我们去放的师傅就是专门放生界里头大家骂的最凶的叫海涛师傅。没错，他完全搞错人了。我跟他说不是，他故意就是做了一篇文章，这就是你们所有这些人评论事情的毛病，因为你们不看原始的 original resources。即使是呱唧这么棒的人，他都会把事情搞错，所以连他的评论都不要在乎。如果你不觉得你的初心跟你的初衷跟这件事情你有任何的恶念，你在这件事情里头你觉得你善尽了一定的责任，人生里头不可能什么事情你的判断都是对的。没错，我觉得讲得非常好。也就是说，今天我们面对网络上排山倒海的各式各样的一些评论，其实我们可以站住我们自己最自己内心真正的那个立场，我觉得远比别人的批评还要来得更加重要了。好，那我们非常感谢今天就是文倩姐，还有就是现场所有各位公民的这个来宾呢，跟我们一起来看这一个非常好的这个纪录片。然后呢，也针对目前社群上各种这个有趣的一些，不能讲有趣啦，各种充满争议的现象，然后做出了一些非常深入的讨论。这是这个时代了，这是这个时代。那这个时代，我也是这个时代的产物。那每个人都要在这个时代里头知道。回到你的初心，跟那个登山客一样，回到你的心，然后知道这是一个时代，保持适当的距离投影。OK， 好了，谢谢大家。谢谢呱唧文倩姐，会后公民要留下来说说你的感想哦。最大的感想就是他其中提到的一件事情，就是说，不要一直看着山，要关照自己。那我的确觉得是说，真的就是要记得是说呢，要不断的回到自己身上，要反省一下自己说，在这个做 YouTube 的过程当中呢，自己的初心是什么。那我还是认为它是一个意外。对，那最后我们大家来诠释这件事情的时候，我觉得太多于我们媒体，或是我们在价值，就是在评论这件事情，因为几乎没有人到过这个地方。那人生中本来就有很多意外，对，那我们去承担死亡，因为他就是要做这件事情，那他在他的兴趣上，那就给予祝福，这样就好了。那像我个人的冒险是关于承认像社会提到说自己有 ADHD 或是过动症这方面的一些，但是自我倡议的行动。如果我跟别人提起我有过动症的话，我所要冒的险是我必须先贴自己标签，然后也要可能承受是来自于别人眼光，因为有些人会说，哎，你这个病是不是装的，你这个病其实根本就不是病吧。你真正的冒险不在于外在，而是在于内在，意思是说，当我们呈现这个软弱的时候，这个软弱所带来的共鸣才是最大的力量。刚刚在节目中那个文倩姐她有提到说，如果你怕冒险的话，那代表你老了，这句话好像有
讲到我的心坎，我真的是有点怕冒险，大概就表示我老了。恐惧的事，未知的事，就是冒险。甚至说我们今天来这里也是冒险。还是那么容易被影响到别人的我们，就是最重要的就是相信自己，然后勇敢的去追求自己的梦里面，就是最重要的。网络它真的有让我们更平等吗？其实它反而造就就是我们大家在网络上反而都被这种病态的文化给禁锢住，别人不会知道真实的自己是怎么样。你可以把自己抽离出来，就是有一个网络上的身份，所以大家就会觉得好像在网络上做了一些事情，然后责任不会归在我身上。其实社群媒体导致了一个比较悲惨的一个方向，它最后变成为了社群媒体而在追寻他的梦想。整个过程有冒险的成分吗？有吧，我就从一开始答应跟他做这个节目就有一些这样的成分。